够劲儿吧？这狂风暴雨，这哪儿有滴水来着？不要滴。管不住你了又。哦，这雨大。我太阳板也没收起来，太阳能板。这几天一直下午下雨。我要跳到雨里，给大家讲解一下我的2个小水器。我看下的大不大？哇，真大呀！这天儿，拿个雨伞嘛。这2个水器嘞，只要有电，它就会发挥它的作用。太大，哦，这能下去吗？就是这个水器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闪光灯，晚上它就会亮。我为什么要在雨天给大家，让大家看呢？就是说下雨天它也可以亮。看这里边一个大西瓜。哦，再看一下那个啊，哦，这雨下的，我的太阳能板喽，哦，这个不好看了，这个就在后边的。今天是什么天气？今天是几号了？今天我给大家说一下，今天是，我看一下。今天是8月14号，这雨下的，哦，看一下后边这个灯，哦，湿了，全身淋湿了。就这个也是太阳能的，就这下雨也可以发电。你看，闪光了，已经开始亮了，厉害吧？这太阳能发电是很厉害的。车上不行了，已经不行了，全身淋湿了。新雨啊，江西新雨下这么大，这几天老是有大雨，想起来就一阵儿。上车了，这得。哇，还有雷，打雷！这太阳能厉害吧？太阳能很厉害的，只要是有点光，它就能发电。包括我的太阳能板。晚上再让大家看一下这个亮灯吧，这不值当了，这衣服给弄湿了。没想到下这么大。这天儿，这都是下的最大的哦，进雨喽！看这湿了，这哪儿进了？下大了！哎呀，这天儿真厉害！洗衣服吧，一会儿不下了，把这个衣服洗了，弄湿了。原计划我没想到这么大，我说给拍一下，知道它能发亮。哎呀，这结果还是湿了。怎么样？反正是厉害吧，很给力，这个安全系数大大的提高了。